市民先生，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市民先生节目。今天咱的市民先生特别节目呢，要为大家来访问的几位具有这个交通跟观光专业长才的市府官员。那么大家呢，那是听到讲这个交通跟市府官员可能大家刻板的印象就会觉得说，他是不是很严肃啊？然后是不是像一般的那个公务人员这样子呢？但其实事实上不是哦，他非常的幽默风趣，而且非常有创意，是一位风度翩翩的绅士呢。好，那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可以邀请他到节目当中来跟我们谈一谈，他这整个人生的规划，还有说呢，他到市政府之后怎么样呢，来带领我们全体台南市民呢，迈向更发展的一个未来。好，那现在我们就来欢迎我们台南市政府我们的副市长张正元张副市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那我们刚才透过我们的图卡可以看到说，大概我们副市长你的简历那里面呢，我们其实知道说，副市长你一直专才都是在交通跟观光方面嘛，从这个简历看下来，然后你一开始可能就从最基层的我们这个列车长开始做起，那中间呢，你还有在这个台湾铁路管理局的运务处当台北站的站长，那另外就是在台湾省政府交通处旅游局当局长所以你在交通跟观光这方面，其实呢，你都发挥得非常的好。那另外呢，可能我们就觉得会比较特别，就是说，你还曾经担任交通部观光局驻纽约办事处的主任，而且在那边的时间非常的长对啊，那这个经历的话，8年半，对，所以其实在8年半在纽约生活，然后在纽约呢，担任我们这个台湾推展观光的一个主导者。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对大家来讲，对你这段经历非常的好奇所以那个时候你有没有从一个交通跟观光的这个专业，而且以前你大部分都是做这个交通方面的嘛，然后到纽约去之后，你那时候带着什么样的想法去那边上任呢？好，这一段其实对我个人的公务生涯来说也是蛮特别的然后我也非常感谢有这个机会呢，能够到纽约去服务我当时是担任交通部观光局驻纽约办事处主任那他最主要的工作就是卖台就是把台湾当做一个观光商品来贩卖推销给美国人希望美国人到欧美人士到台湾去观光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说是个很好的历练那其实这一段里面我常常就在回想起来，这对我来说整个人的心态是一个很大的转变因为过去我是传统参加国家考试当公务员对一路这样子那大概从基层进入铁路局服务，然后一直然后到台北站站长，然后又到交通处，然后到省旅游局然后接下来又派驻国外对，一直都是公务员心态我们看很多事情都是依法办事对啊照规定，然后我是公务员但是我到了纽约之后，我发现我的心态要调整怎么调整呢？对，所以从公务员变成推销员对，因为我们要用行销的手法去包装台湾要去行销台湾，不能再用这个，因为我们到国外去跟人家谈依法行政，这很好笑对，我们要怎么样想办法推销出去所以我说第一个我们的心态要转变对，当时我说从公务员变推销员哇，当时我也回想起来，我们台湾过去在经济起飞的时代我们台湾很多经济是靠很多人一卡皮箱招田一个皮箱呢到处去全世界去敲门，全世界去推销他的产品是才能造就我们台湾今天的经济奇迹然后我想我就是秉持着这样子的精神，所以我在美国的时候，我也是常常去卡普修，招套套到处去走，到处去行销台湾，透过各种方式，不管是去应邀演讲或者是参加旅展或者是跟一些当地的业者
去沟通。所以我想心态的调整对我来说，这个是最大的一个转变啊。对，所以你讲到说从公务员变成一个推销员，对一般公务人员来讲这不简单，因为一般公务人员他会想说我去就是我当公务人员，我就是依法，像你刚刚讲的依法办事，但是真的这样是行不通的。对不对？所以你要成功的来开始在纽约努力的卖台，哇！我们有特别先去收集了一下，我们这个副市长在当初他是怎么卖台的，就是推销我们台湾，然后如果能够成功的卖台呢，那对我们台湾就是行销台湾算是成功的。那当初就是说，我们很多开始在纽约的努力那我们就看到说，好，我们的副市长来，这里面有很多相片好。还有接受媒体的访问对不对？好，那另外的话，来世界邮轮开进台湾，这个是不是可以跟大家说明一下？好，其实我们台湾是海岛国家，在亚洲来说，我们台湾的地位非常的重要。过去我们都强调它的军事地位，那其实我们现在呢，回到现在的21世纪，大家非常注重邮轮观光。对，我们发现原来过去军事的优势，它其实也是邮轮的优势。你看我们亚洲，不管是要从东北亚要到东南亚，一定要经过什么地方？台湾嘛。所以当时呢，我们就看上这一块。是。那邮轮的市场呢正在起飞，所以我们当时在美国就开始参加美国邮轮大展。在迈阿密的邮轮大展。我记得我第1年去的时候，就我一个人提了一个皮箱，然后参加一个展，那到处去跟外国人推销，那慢慢就有一点效果。第2年呢，就开始设了一个摊位，还是艺人部队设了一个摊位在那里推销。那第3年我们就办了一个台湾之夜了，开始把这个相关的邮轮业者啦、旅行业者大家集合起来，然后把台湾的一些表演。台湾的美食带过去介绍给他们，是所以在慢慢的就让大家知道说，原来台湾是很适合发展邮轮观光。所以现在台湾现在已经很多邮轮湾靠了。过去在基隆、高雄都很多。对。那我觉得当时我们做这样的方向，我个人也是认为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向。那现在也算是开花结果了。对，哇，今天是一卡培训来行销我们的台湾好，那刚讲到的就是像这个很难得台湾夜市在纽约，以前在纽约是不可能看到咱台湾雅琪亚类杯这样米店，对不对？那时候你把那些美食，其实有美食最容易跟人家拉近距离，没错。哇，那时候就还特别去把这些美食都引到那个我们纽约去。其实我们台湾的夜市夜市人生其实对外国人来说是很好奇的。对啊。因为我们知道在国外大概都早早去困8、9点差不多就准备要上床睡觉。对。晚上没什么事情。但是台湾你看我们8、9点才开始出门要去背送啥背谁牙期对啊。这个对外国人来说所以我每一次带外国人回，我常常会有时候带国外的媒体或是业者回到台湾来踩线。但是我最喜欢带他们去逛夜市。我们不用带他去上酒店什么，那就根本不来这一套。对啊。吃过饭，我们说我们去逛一逛，对他们来说大开眼界。原来晚上生活这么丰富，在那边吃喝玩乐都有。对。所以对他们来说是很有意思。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怎么样把台湾的夜市搬到纽约？所以跟当地纽约的几个业者，还有一些国外的一些公关公司、媒体一起合作。所以我们是搬到这个纽约。那这个成立的当天呢，就是叫做Night Market in New York。Taiwan Night Market in New York。当天晚上呢，其实还蛮轰动的。那后来媒体也有很深入报道。是。我们想就是介于这样子一个活动，当时还发生蛮有趣的事情的哈。那我们大概准备10种台湾小吃。是。那也可以贩售。不是免费，是贩售。对。顺便行销。那最受欢迎的，我常常问人家，你知道我们10种台湾小吃，最受欢迎的是什么？台湾小吃哦。对。碗粿。第1名。第1名是什么？我在这边宣布，第1名是挂包。
挂包，嘿，大家没想到，对啊，我们这样一个常民美食啊，挂包，为什么？后来我分析这个原因，因为挂包跟它的汉堡很像哦，啊，所以原来他们会觉得说，哎，这是可以接受 ，acceptable，他们会觉得这种食物一人各自的食物啊，美国人他的食物他喜欢各吃各的，所以这样一个挂包拿在手里面就像是一个汉堡一样，是啊，我们2片这个面包皮里面加的肉，或是猪肉或是牛肉，汉堡不也是如此吗？2片面包嘛，对，夹着这个牛肉嘛，哈，或是鸡肉嘛，对，所以他觉得这个，但是他发现我们的挂包是另外一种风味，这卖了第1名，哇，竟然是挂包，对，第2名，珍珠奶茶，珍珠奶茶，所以那天晚上就后来我们当地有一个律师，这个故事很有意思，他是一个台湾出生的，5岁到移民美国，他念到这个康奈尔大学法律博士，这个对华人来说，这已经是很了不起的成就，不简单。他当了2年律师之后，他那天去吃了我们的一个挂包，他就发现很开心，哦，所以他回来以后，他就跟他的弟弟2个人开始研究怎么卖挂包，所以这个律师变厨师，他本身也是很喜欢台湾美食，他跟我说，他每一次暑假回台湾，他都跑夜市，到哪里去吃，他就发现当厨师比当律师啊开心多了，所以在美国真是一个很自由的这个社会了，对啊，所以这个是律师当厨师，康奈尔大学毕业的博士，去卖挂包，对啊，因为是你推荐的挂包，卖得非常好，所以我们台湾美食啊，尤其是我们台南很多小吃啊，对外国人来说是很有吸引力的，对。哇，所以这个透过推销我们台湾的夜市小吃，也是行销我们台湾啊。对。好，那另外呢，你看哦，我们也参加了梅西大游行。哇，这个梅西大游行也是不简单哦，在美国算是这个感恩节的盛事，然后都有好多人在参加，对不对？对。我们梅西大游行，可能大家都是在电视上看到。对。那这是纽约1年1度很大的游行活动。过去大概都是电影公司的卡通人物啊，或者是比较流行的人物，那还有什么乐队啊，那天呢，我们就想说，我们是不是把台湾的舞狮也带进去？那经过我们2年的努力，对，2年的努力，第1年并没有成功，我们为了要把这个带进去，我们还在台湾拍了一个舞狮的带子，整个的一个这个影片。然后去跟他们说明介绍，但第1年没成功。后来呢，我们就台湾有一只全亚洲最大的狮子，高5公尺3公尺多，将近5公尺。对，这个狮子，我们就跟他第2年去跟他介绍，他们就觉得很有趣，所以我们各位看到这个图片上来看，他们是在纽约的纽约的这个。街头上，对，所以我们台湾的舞狮队，在那边游行了。对，这样也可以说把我们的文化带到人家的美国的这个街头上，很有意思。对啊，所以这是在节庆当中也成功的做了行销。好，那另外我们知道说，我们在纽约这个大都会洋基啊，对不对？这也是相当有名的。然后呢，我们还有办的这个大都会的台湾之夜，对不对？然后另外来这个。你看那一页，我们颁奖给我们台湾之光王建民，对不对？哇，做了这些事情以后，应该其实也对我们台湾在国际媒体的曝光率有蛮大的帮助的。对，这部分真的是就是靠各种话题啦，各种事件来行销。我觉得这种效果比直接的去行销要来得好了。对啊，没错。好，那另外呢，有一个让人家相当感动的。这个之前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来，让全世界真的都看见了我们的台湾呢。这是2010年，那台湾变成这个倒数计时的主角。这个真的非常的不简单的。这个就是我们请那个副市长来跟大家讲一下，分享一下。这个也是努力了很久。对，
这个图片上中间那个大楼呢，就是我们 Final Countdown 倒数计时水晶球降下来的地方。在它的左手边，那一扇墙叫纳斯达克，大家知道纳斯达克股票市场，对，它的外墙。那右边呢是叫路透社，是。我们都知道这个国外的外讯路透社整栋楼，所以他们把这2栋楼整个外墙都包下来，租给人家来当电视墙。那过去呢，我们台湾一直曾经试图要进去，但是呢排不上档期。因为大概都被全世界各大厂商包去了。对啊。但是2010年那一年呢，我们其实因为我们常常跟他们接触，每一年都问他说今年有没有空档，明年有没有空档。他们久了以后，他就说好，突然打个电话给我说 last minute，最后一刻。是。他说因为 Sony，Sony 这个电器啊，他们临时把档期抽掉了。是。因为那一年刚好碰到这个经济海啸金融海啸，所以Sony抽掉了之后呢，他问我们台湾要不要进去，我们就把握这个机会。而且是在2010年的 Final Countdown。那这个真的是很难得啦。那而且我们是在最后，就是水晶球要降下来的倒数那段时间出现的。对啊。对，很多人很多侨胞学生在现场看到。都感动落泪了。对啊，真的。然后这边是那个野柳的。对。哇。女王头。对啊。哇。对你来讲的话，就是派驻纽约这段时间，真的是对你人生是非常不同的一段的历练。对不对？对，这非常值得珍惜了。对，好，那我们知道说，你在那边8年半之后，那你就回到我们台湾了嘛？对。那回来之后呢，你就马上去在北门，对不对？北门，对。对啊，就来接任这个交通部观光局云嘉南滨海国家风景区的处长。然后你知道从这个这个很繁荣的这个纽约到我们这个可能是乡下的滨海小镇北门，这个落差真的很大耶。所以那时候你刚回来的时候，有没有心里觉得很空虚，还是说，怎么会这样？其实我觉得每一个地方都有它的特色，就像人一样，每个人都有他的优点缺点呐。对。我们要看优点呐。其实我回来我就发现，北门虽然它当时在这个工商发展的阶段，它是被忽略的。对。就因为这样子，它保留了很多生态原始的美。而且我们也发现说，北门其实它是过去晒盐的地方。但是因为很多废弃的盐场，所以我们发现说，我有时候我们人要去想说，怎么样化被动为主动，怎么样变逆势为顺势，怎么样能够转换？我觉得心态的转换、观念的转换，其实还蛮重要的。对，我其实没有失落感。我在北门住了1年，将近1年半，我们还蛮珍惜、蛮怀念那段时间。哇。空气又好，对，地方又开阔，然后那个盐田看出去就像水乡泽国，非常漂亮，那这个还有那个井仔角的夕阳，那看起来真是绝顶的美色，真的很漂亮。对，所以大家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得出来，副市长，你看从这个光鲜亮丽的纽约回来到我们一个比较大家会觉得说是偏僻的小镇，但是他却是乐在其中，他觉得说哇这个地方的风景宜人啊，然后他也有他的特色啊，所以过得非常的悠然自在，这也是很好。那当然我们知道说，你当这个处长之后啊，你怎么样来行销这个北门哦？其实你好像对这个颜色北门的颜色有一点，我特别去做了调查，就是说他的我们要来了解说副市长呢，他到底为什么他的这个行销创意是从哪里来的？好像从颜色这个部分也激发了你蛮多的灵感。因为我们都知道纽约比较冷对，冰天雪地嘛，一到冬天就下雪，所以我们回到北门当然不可能下雪，但是我发现这个盐是白的，很像雪啊，很像啊，对不对？对啊。后来我就想说，怎么样能够让这一个地方能够活泼一点，能够吸引人，所以我那年就办了一个白色圣诞节。在这白色圣诞节，然后用一个盐来做圣诞树，对，用盐做的这个图片上没有，但是呢，
我们当年就打了一个广告，我还记得那时候新北市朱立伦市长，他在这个新北市政府广场做了一个全国最高的圣诞树，那当然也是最贵了。但是呢，我们在台南呢，我们主打的叫做全国最咸的熊咸的，熊咸的圣诞，所以一样，竟然我们的版面比它还大，所以他们新北市就觉得很奇怪。我们花那么多钱，为什么比不上？我说，因为这个是绝无仅有的。对啊，创意呀。我们这是用盐巴做的。然后呢，所有的这个整个布景呢是用盐去撒，盐来代替雪花。对。所以我们那一年去办了一个活动，那年是我第一次见到赖市长了。他还扮成圣诞老公公哦。对啊，没错。有照片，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市长大概很少 cosplay。来，你看那个我们市长。很欣然的穿上我们的圣诞老公公的服装，这么有创意的。对，那天办白色圣诞节，说真的，对，那天哇，突然北门涌进很多人，很多人都说好像从来没看过北门街上有那么多人呢。对，所以你看，就是可以把这个我们的一个偏乡小镇发展成，还可以有白色圣诞节，然后媒体这样大篇幅的报道。另外，我们知道你有一个外号叫做夕阳教主，是不是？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称号？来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年纪越来越大了夕阳无限好，所以叫夕阳教主嘛。因为我发现这个北门还有一个特色，北门的阳光很强，对。然后之所以能够晒盐，就是因为它终年日照时间比较长嘛。那另外一个是它的夕阳。我有一天走到井仔角，井仔角是我们管理处那时候弄的一个盐田，它是瓦盘盐田，对，很有特色。有一天我去看这个夕阳，竟然如此多娇，这么美，我就在想说，如何把这个夕阳能够变成一个观光的元素，能够推销出去。所以我在那一年刚好是民国100年，所以我们叫百年送夕阳。所以我们就办了一个送夕阳的活动。对，过去大概全台湾都在封日出嘛，迎曙光，也只有我们云嘉南在办夕阳啊。对，就从此现在就变得很流行了。对啊，变成到处都在看夕阳、送夕阳。过年3部曲里面一定要的一个。还有一个很特别，就是北门，它其实是国境之西。台湾这个岛最西边的地方。那当然，它其实地理上来说不是真正的最西边。最西边是七股的国圣灯塔。那当然，其实两个差一点点。这两个日落的时间呢，大概差1分钟了。所以我们就打了这个，就是国境之西，就100年送夕阳，最后一抹夕阳，就一炮而红了。对啊，成功创造出这个我们台南观光的一个特色。对，好，所以其实我们赖市长啊，也是因为您在担任这个处长期间把这个白色圣诞节啊，还有这个我们这个送夕阳这个部分，其实让大家看到了你的创意，对不对？所以后来就把你延揽到我们交通局。人是机缘呐，对，能够来市政府服务。我常常讲，我过去我是成大交管系毕业，然后参加铁路建教班，然后毕业就进铁路局，工作了一段时间，然后就离开铁路局，然后又转入观光，所以我们从交通转到观光是偶然的，那观光做了10几年以后，又回到交通，又回到台南市政府当交通局局长，对，我觉得这个真是，也就是说绕了大半个地球啊，还是回到本行，那种感觉我觉得也是蛮好的啦。那其实交通跟观光是非常密切的，对不对？对。好，那我们知道说，其实你来担任这个交通局长这期间推的最好的就是这个公车，今天大概都俄勒盖搭机。以前那个公车真的是从20几年前我还是小孩子的时候，坐那个台南客运啊，真的会气死人。每次在那边等车都是等不到，然后就是说要走也不是，因为走的时候我已经等1-2个小时了，我再不等的话，那我是不是要怎么回去呢？然后到现在我发现说，哇，这个公车自己去做够以后，发现说，自己用手机马上这个准点率很高，然后这个服务也很好，然后车子也很好，就是每一项都很好，而且还可以坐这个车去观光。所以其实
我们的台南市民对您最认识的就是公车这一块。那当初你为什么会去想到说，要把公车做这样子的一个改造呢？好，这也是不得不了，因为过去就像刚刚主持人讲的，过去台南关西嘛，对，还没合并之前，台南县市的公车，台南市的公车是市政府，台南市政府来主管，对，那台南县的公车那是中央去管，是公路总局去管。那这一合并之后呢，发生很多问题，第一个路线要怎么整并，第二个。刚刚讲公车很老旧甚至于还有很多是，人家县市的不要的二手车卖到台南来，对，这个很老旧，然后还有很多候车设施也很差，对啊，那整个的一个服务水准就不好，所以当时呢，我们觉得说要解决交通问题，有很多人跟市长建议说，不然你就过去你就盖捷运就好啊嘛，对吧？公车卖管，公车足歹管啦，这个做叫有功无守啦，怕博爱赔啊，意思就是说这个吃力不讨好，但是我跟市长报告了，市长也有这种感觉，他觉得公车一定要改革，因为这是我们的基本功，对，所以他把这个公车改革当作基本功。所以大概也就是我赋予我第一个任务怎么样把公车改革？那所以我们就一直在规划。当时我们就提出来一个很完整的计划，叫做捷运化公共运输系统。我们虽然没有捷运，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市长真的是很了不起的一个政治家，对，他认为说我们台南现阶段还不需要捷运，所以他不会说马上去跟中央要钱说。你给我钱盖捷运，他没有，他说我们先把公车做好，培养路廊，培养路运量，那未来呢再来争取捷运。对呀，所以我就提出来一个6年的公共运输发展计划，叫做捷运化公共运输系统。我们的终极目标还是要有捷运，对，但是我们从公车改革着手。对，这6大目标呢，我想秀一下好。第一个。我们这个是公车捷运化，到6大工作。第二个台铁捷运化，台铁我们有60几公里，在台南市的范围内有16个车站，那我们把它捷运化，所以把它当做我们的第一条捷运，让它把班次开多一点，服务做好一点，是，然后转运站开发，弹性运输、票证整合，最后一个目标叫先进运输系统，就是捷运了。是这是一个很完整的6年计划。那在这里面呢，我们第一个最大的工作就是把公车捷运化做好。对。所以常常人家就说，公车就是公车，捷运就是捷运。什么叫公车捷运化？对啊，什么叫公车捷运化？你在欺骗社会吗？不是。这是一个很完整的概念所以我也要从为什么叫公车捷运化，今天也花一点点时间来讲是。从这个图各位看起来，我们把这个公车呢，这叫做把它分成干线公车跟支线公车，干线公车有6条，叫绿橘蓝黄棕红，6条路线，对，那就是像这个图上所看的。那我们为什么要用干线跟支线？干线就好像捷运一样，把它的班次呢，比较密集，然后它的班次比较多。让大家方便，但是呢，我们到了很多地方就去转运，像新化，所以我们的车子到了新化以后，还有10几条支线分散出去，到很多地方去，那就像是我们大家搭捷运下来换公车的意思是一样的。对啊，一样的。所以我们就先把捷运的精神带进来，用这样的方式呢，整个的做一个改革，那这个改革做完之后，其实我们也。还有一个就是第二个很重要的大概也是别的县市没有的，我们的公车是有颜色区别的。对啊，很特别。绿橘蓝黄棕红。对啊，不是只有公车有颜色，我们的候车亭，各位看到这个是候车亭，都是配套的你看公车，举例来说，这个红线，嗯，它的候车亭是红的，车子就红的，它的站牌也红的，
眼睛一看就知道了。对啊，你绝对不会搭错车啊。对，过去我们小时候大概偶尔有阿嬷带我们出去，到底几号啊？到底是几号公车啊？车来了没？跨博大老远跨博啊，因为数字很小嘛。对。现在不用看是红色。对啊，等到车子靠近看到了，要挥手，车都跑了。来不及了。对，这真的人都很多误会就这样产生了。所以这是我们的创举啊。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我们做了公车捷运化的努力，其实有几项很多成果啊。我觉得这是要特别跟大家报告的。我觉得这是数量化的成果了。是。那像我们的公车班次就增加了。你看从1600多班到2593，这是从99年，对不对？到合并前后的比。你看我们的车龄，那的公车比少年了。过去那的公车平均车龄是9.2岁。对。有十几年的老车，当然也有新车，所以平均起来9.2岁。9.2岁。但是我们在去年底的统计是5.2。哇，差很多。还不能上小学。好年轻，各位就知道说，你看变很年轻了。对啊，大家都买要坐好一点。你看我们的候车亭，过去呢合并前96座，我们在去年底就已经变516座。差好多哦。增加了420座。420座，一座候车亭20万，这多少钱哦？然后像智慧站牌，我们也增加了，从220几个到800多。哇！然后我们说这个车辆。最重要是车辆的汰换，这最让市民很有感觉。我们不但是汰换，我们买了这几年，我们从汰换了低地板公车，从5辆一直到191辆。我们为什么要买低地板公车？我们一次到位。我们不但是要买新车，我们要让它低地板。低地板就是跟我们的人行道的高度一样。对很多不方便人来说，他不用爬楼梯。对啊。所以过去咱坐公车爱背老推嘛。基本上不免了。对啊，尤其对一些老大人来讲，那个膝盖很吃力，我们很危险。一次就到位。哇！你看我们现在投资的191辆的低地板公车。另外我们的这个整个的一个低地板公车数130，那整个车辆191。更重要的是我们的人次。对。真的是我们非常感谢台南市民给我们的支持了。合并前只有749万，每一年。一整年搭公车的人数。749万。749。对。到去年底，哇，我们已经突破2000万了。2003万，这短短这几年。对啊。所以我们常常讲一句话说，台南人不是没在坐公车。但公车爱好，服务爱好。对。真的。我们坐公车，我嘛无就爱塞车，我们也不会很爱骑奥多拜，对不？对啊。是因为你公车无好嘛。对啊，做了无好，但他尼久三要坐，对不？即马像安尼，大家嘛要坐啊。对，所以就说慢慢的这样子的感觉，让我们很有信心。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跟中央争取要设捷运。我们讲到说，坐公车对了我们交通很方便，然后其实间接的也带动了附近周边的观光哦，而且很多都是有搭配到这个旅游的部分去做开发，对不对？好，那我们知道说这中间也其实有很多的这个感人的小故事哦，有几个，对啊，这有几个我们稍微来带一下好，那有一个让人家很感动，这个也是哦，来一个不能少，后面叫做等一个人公车啦哈，那这个你看市长也好开心哦，这个故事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这当初也是登上我们全国版面。对。好，来，那局长跟大家说。这是我们周和成，这是周和成同学，现在应该是国3了。对。当时他小学毕业的时候啊，对。他因为他没有办法，他们家没有公车可以搭，所以他就说他必须要跨区去就读，所以他跟他们校长反映说，校长我要跨区，校长说为什么呢？他说因为我们没有公车可以搭，校长很热心，就跟我们建议说，看能不能想个办法。就我们发现这个问题可以解决，因为他们只要一条路线绿17，再往前延个3公里，它就有公车可以搭了。所以我们当时呢就把这条路线公车再往延了3公里，虽然只有他一个人在搭，当时只有他一个人一个学生，在规个庄，刚才一个要读书。
就他一个人，但是我们说我们一个都不能少，对，教育是很重要的，对，我们一定要让，只要孩子要，我们市长也常常讲，我们公车一定要满足大家的需求，但是最重要的是让孩子读书有公车可以搭，对，有公车可以去读书，所以我们说一个都不能少。而且我们知道这个孩子他好像就是说是阿公阿嬷带大的啦，对，对，因为爸爸妈妈有生病的问题，所以他老公每天这么忙，还要送他去搭公车，要开车开了货车送他去，再回山上去工作，这孩子真的很乖，他放学以后他还回去帮忙做事，这个真的很棒。对啊，所以你们就是帮他解决了这样一个上学的问题，所以他那时候很感动，还写了那个卡片给市长哦。对啊，非常的感人哦。那另外我们知道说类似的还有，比如说就是有一个什么温馨探监信，对不对？这是一个受刑人的眷属。他有一天写封信给市长。他说：“市长，我特别跟你感谢。因为过去呢，他先生因为有事情，所以被在台南监狱服刑。是。那他住在大湾永康那边，他要去看他很不方便，因为没有公车可以搭。所以每一次去都要搭计程车，来回就1000多块。他说他只是打零工，根本负担不了。所以他没有办法常常去看他先生。但这时候我们的红山公车开到台南监狱的门口，还有一个站。所以他有公车可以搭之后，他每个礼拜都可以去看他先生。所以他写封信跟市长谢谢。对啊。所以真的是也是很感人呐。对啊，所以就是对他们这些已经生活有困难的人来讲这个可以坐公车去跟坐计程车真的是差太多了，所以非常感谢市政府好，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刚刚有讲到说，我们的公车是除了搭配这个观光以外，另外我们还有特色公车你看还可以去迎亲呢，对不对？连这个为什么那时候你当局长的时候还可以想到这样的点子啊？其实我们这个红色的公车南关线就是到关庙。归仁关庙这条线是红色，红干线。这车出来之后，大家都很喜欢，对，因为我们就喜欢红色，讨喜嘛。那这是一个台南市民，他跟我们说，他要结婚，能不能租我们的车子，红干线的公车来当他的礼车？是。那他就跟这个台南应用科技大学他们。刚好他们有生意的往来，这是一个印尼的台商，他要回来结婚，然后南印大就跟我们联系，我说当然可以，我马上去拜访他，然后我说好，不用租了，我们市政府免费借你一部干线公车，让你成婚，好，对，我觉得所以，而且我们的红色真的当礼车也很适合对啊，我们不但是这样子，隔一年的。台南市的集团结婚，也是搭我们的公车对啊，那一年很多新人都觉得，哇，虽然他不是做这个超跑，也不是做什么双 B，也不是做什么名贵轿车，坐了公车他会觉得这辈子难忘。好，那现在我们就是要来访问这个副市长就是市长呢，其实剩余2年的任期内，那他其实非常重视就是铁路地下化、铁路立体化，还有这个轻轨捷运的这个问题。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是不是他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构想跟比较具体的，跟我们的市民朋友报告一下？好，那其实台南这个过去的发展就是被铁路分成2半，过去讲前亚、后亚，前站就是比较繁荣，对啊。后站呢，就是比较落后。对，没错。这全国各大都市都一样，都会有这个问题。那台南从南到北，大概都市都会1分为2。那所以过去我们争取了一个台南市区铁路地下化，那这一段时间经过大家慢慢的沟通，大概慢慢的大家的看法都比较一致了。那所以今年下个月应该就可以动工了。是。我们期望下个月就动工了。但是比较遗憾的就是说，台南市区铁路地下化是在合并之前提出来的。当时提出来的时候是台南市提台南市的案子，台南县提台南县的案子。对。台南市的过了，台南县的还没过。所以，那他这几波了。
啊，其实咱嘛知影讲，咱即马铁路地下化往北是到大桥南边呐、没有进永康。其实永康现在不管是都市的发展、人口数、交通的影响各方面，可能也非常需要铁路地下化。对啊，所以市长也特别注意到这一点，所以他也说，我们台南市区铁路地下化一定要做。我们不但要做，我们还要再往北延伸。所以我们就积极的规划。所以前1、2年我们都在做可行性研究。很多人都说啊，要走话走就走，那我现在好好研究，不是这样子啦。一个几百亿的一个铁路工程、轨道工程，它其实是非常严谨的审查。它必须要地方政府提出一个可行性的一个研究。你认为可行的有几大可行？第一个，工程要可行。第二个，财务要可行嘛，对不对？这如果是这都不可行，你根本送到中央根本不会过。对呀。所以我们在去年呢就把这可行性研究也做好了。就是往北延伸。我们延伸到永康新市到善化。那这个我们研究的结果呢，就发现永康必须要地下化，因为它都市化的程度已经很高了。对。所以新市呢，高架就可以了。所以我们也不会一味要求说一定要地下化。那再配合工程上的需要。那善化呢，其实平面改善就可以了。所以这个计划完成了之后，我们也送到中央去了。现在中央正在审核。那我们也希望这样子，将来整个铁路地下化，整个对台南整个的一个就改观了。对台南整个都市的发展，真的就脱胎换骨了。对。好，所以那我们发展这个铁路地下化跟这个立体化之后呢，那其实有一种叫做先进的捷运系统，对不对？对，这个部分的话，是不是也跟我们市民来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做好了公车啦，做好了这个铁路地下化，为什么还要把这个先进的捷运系统来把它做好？对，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台湾6都6都只有台南没有捷运。台南没有捷运，并不是我们不需要。我刚刚有讲。我们还是要按部就班，循序渐进。我们市长有一点很了不起，他不会打高空，他会按部就班，他会觉得很务实的来推动市政。看过去几年，他说我们前4年在拍基础，第2任4年要来大进步。所以各位有没有发现，前4年他大概都做一些基本功，治水啊、路平啊、交通啊。他是做这些。对。包括这个工业区的开发。对。过去的2个县市没有解决的一些问题，他在4年解决，再加上基本功。但后4年，他这第2任，他提出了很多大型的建设。包括像这个会展中心。对。等等。那其实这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他认为我们台南也是要有捷运咱台南无比人较细汉咱嘛是6都咧。尤其咱嘛是台湾第1个都市，古都啊，文化古都啊。对，但是我们一定要找出适合我们的捷运系统。台北的不见得适合我们。我们说我们每一个都市都有它的基因DNA。台南的 DNA 就是我们的特性，我们要继续找哪一个适合我们，所以我们就推出这个捷运。那因为我刚刚讲，我们的公车捷运化到了某一定程度，会面临一个瓶颈。公车在路上走，你一直加班次，会影响道路的宽度有限嘛。所以会影响到都市交通。对。到运量到了一定程度之后，还是要靠捷运。公车毕竟捷运比较准时。对。然后捷运呢，它是电动的。它也比较环保。我觉得为了都市的一个现代化，一个未来的长远发展，我们还是规划属于我们的先进运输系统。对，我们当时提出来先进运输系统，并没有说我们这一定是像台北的重运量啊，还是中运量，还是高雄的地面轻轨啊。对，所以我们说我们要找到属于我们适合我们台南发展的系统。对，那我们台南适合什么呢？后来我们研究，我们台南现阶段最适合的，就是单轨。
单轨，叫英文叫 monorail， 它单轨，为什么它适合？第一个，它的这个造价比较低啊。我这里有一个表可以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这是有经过评估的，我们台南适合的。我们拿单轨、轻轨还有捷运对来比较。单轨呢，一年它的工程可以完成6到7公里。如果你是7公里的话，1年就盖好了。15公里的话，大概2年就盖好了。对啊。工程。那轻轨要1年只能完成4到5公里。那捷运 MRT 就是我们重运量，所谓的地铁了哈。是。1年只能盖2到3公里。那造价更是差别很大。你看，单轨呢，1公里是12到17亿。轻轨是17到20。哇。到了 MRT 就倍数成长，40到50亿耶。40到50。所以你看它工期短，它造价低。另外它的运量看起来，你看，单轨的运量可以尖峰时间可以到3万人每小时哦。对。那跟轻轨其实差不多。就差不多。当然比重运量稍微少一点。但是以台南现阶段都市的需求，这样子的运量是符合我们的。所以我们就像人买车一样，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也许我要5000cc 的，但是我只要1500的就可以。对啊。但是最主要是功能性要好，很适合我们所以大概基于这几个考量，所以我们后来选择我们的第一期2条路线，绿线跟蓝线，我们就选择单轨。那其他的话，是不是大概一个怎样的一个状况，是不是也可以跟市民朋友让他们了解一下？好，我很喜欢秀这张图哈，各位看一下这张图。我们市长说我们要整体开发、整体规划，分期开发。我们希望在市长的任内，把台南的捷运系统整个路线都规划出来。所以我们规划了12条路线。已经有12条。12条路线。最后拼起来就这个样子，像不像捷运？这就是一个捷运图，这就是我们未来的终极版。当然也许要花10年、20年、30年，但是现在不做，以后就不可能有。对啊。现在不做，明天后悔。对。千里之行，始于足下。所以一个重大建设呢，它的规划很重要，所以我们先把规划做好了。所以我们一共有12条路线。全部完成大概200公里。200公里。那我们现在做的是第1条路网，优先的路网2条路线，大概39公里。我们提到中央去了。未来我们会再进行第2期的可行性研究。对。按部就班的来推动。对。这种10-20年的这个计划，真的要就是现在我们很有前瞻性，已经开始在着手进行了。各位看一下，这就是我们的单轨。对，这是我们的模拟图。这是我们安平运河，安5岁吧。5岁。做起来就是像这样子，是高架的单轨。高架好像影响景观，其实你看它跟都市是融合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它其实现在的单轨技术，噪音很小。而且现在这种单轨呢，我们只要在这个道路的分隔岛中间。来立桩盖起来，1条路线只要4公尺，所以说道路还可以使用，也不会影响到我们现在车型的空间，所以对交通冲击也是蛮小的，很小，对呀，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的第1期路网了哈，优先路网，这是绿线，这是蓝线，那未来我们最近呢才修正了，送到交通部去，是我们争取。纳入到我们国家的前瞻基础建设，对，那我想这个台南捷运不是梦，这个梦想已经快要实现了。对，我们的梦想已经在起飞了，然后有副市长跟市长这样子在推动的话，好，那我们谈到了，就是说刚才有谈到一些包括公车啦、铁路啦，还有我们轻轨以外，那是不是我们知道说市长啊，他其实是非常看重您的交通专才的？那未来的话，您对我们台南市交通的运输还有哪些想法呢？我很喜欢秀这张图哈，这也让我来秀一下。好，这是我们要做的，未来的要乐活交通，幸福台南。
我们要发展的交通不是硬邦邦的，我们的目的是要大家快乐生活，要让他幸福过日子，是，所以我们提出了5大 LOHAS，LOHAS 在英文的 LOHAS 就叫乐活，乐活，对，为什么叫 LOHAS？ 这不是随便掰的，第一个我们要低碳 ，low， 这个是便捷，是，我们叫做要一个完整的网路，运输网路，不管是我们的捷运、公车，加上我们的高铁、台铁、国道客运，对，全部无缝接轨，这是我们的 O，H 就是我们的 Human Oriented 人本，第四个是先进，我们要发展先进的运输系统，然后最后是智慧。这也是我们现在智慧城市在推的。对。所以，我们未来整个交通呢，我们期许就是要发展一个乐活交通系统。LOHAS。好，那我们知道说，现在既然您就是担任我们台南市的副市长了，所以市长其实要借重你很多的长才。不能光讲交通了。对呀，不能光讲交通啊，你还要协助市长来做一些其他的重大的建设，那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谈一下？好啊，那其实我们除了交通建设之外啊。其实我们大概台南市现在有几个大的建设，正在进行，而且在明年大概就可以完工的。第一个是我们的会展中心，台南没有一个会展中心，对呀，很可惜所以江蕙要来演唱找不到场地，对呀，莎拉布莱曼他们要来演唱只能在体育场，对呀，3月份有一个莎拉布莱曼，对啊，哇，那个美所以国际巨星来，没有一个好的场地。对。第二个是我们很多会议展览没有场地，所以我们没有小巨蛋，所以我们一直努力，所以现在呢，终于在我们市长的全力争取之下，我们在高铁特定区，中央已经核定了一个会展中心，已经在设计，是预计明年可以完工，这是一个将近20亿的一个工程，对，这大家都看得到了，然后对啊，第二个是我们的美术馆，台南要盖一个现代美术馆，对，就在我们的中西区，在过去的公11停车场，对，那要盖一个美术馆，这个应该明年也可以完工了，第三个是我们的总图，对，我们配合炮校的迁建，我们在永康规划了一个重划区，我们第一个要盖的就是总图，把台南市图书馆的总馆放在那边，其实我们市长是非常重视教育，非常重视文化，对，所以从这几个大人就会发现，他这个重大建设，你看他把总图，把我们的这个美术馆，这放在最优先，所以这个大概都是明年就可以做完的，更不要说他们还在安南区，在历史博物馆旁边，我们要盖一个亚太棒球村，现在正在规划设计，对。而且我们已经承接了几届的世界少棒赛，当然今年是来不及，但是后年我们就可以在那边比赛了，对，哇，所以我们等于说，这4年都是一个大进步，很多地方，然后我们也争取了在这个高铁特定区里面，除了有会展中心之外，我们讲蔡总统的5大政见，绿能科学园区，也已经定案了。也要在我们高铁特定区来投资，这是世界的一个世界级的绿能研发中心，要在高铁特定区，跟前一阵的李安也去看了沙仑农场，也就是高铁特定区旁边，对，他要推一个国际影视基地，就是影城而且是国际级的。李安导演也看上了那块地，哇，不简单。对啊，那中研院、南分院也要搬过来了，也要搬到那个地方。我想这个还有包括像很多其他地方的建设，尤其像我们在西北，他们都说西北没有建设不多，其实不是，这几年西北的建设都在道路、治水，对，先解决基本问题。那现在有形的建设慢慢的浮出来了，对，像我们的这个前一阵子。我们行政院长才宣布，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要设在新营，
这也是几十亿的工程呢，20几亿的工程也已经定案了。那我们在这个我们的新营客转中心，那一个从化区，我们现在交通局也在盖转运中心，整个从化区的完成，所以整个西北，新营地区，它都会焕然一新。那另外我们也跟中央提了一个案子，针对盐水，盐水这几年真的是非常夯啊。过去我们说盐水只有风炮，一夜激情一个晚上发完了就没有了。那现在我们从101年开始推月经港灯节，对，那这个真的吸引了很多的人。所以我们未来就是想说，把整个月经港恢复它过去的历史风华。那过去拢讲一府、二路、三艋舺，对，4月经，第4个就是月经港，就是盐水。那你看过去它是台湾第4大都市，所以我们说南安平、北月经，将来未来是2个很重大的文化观光基地。我们现在也正在全力的发展。对，哇，所以听副市长安尼讲起来吼，其实呢，大家以前有些人他会说，市长上任后没什么建设，但是咱听起来讲，头前4当一起在做基础建设，先把交通治水这些做好嘛，然后后续你看现在陆陆续续的，我们都看到很多重大建设都已经在呈现了。好，那当然这些重大建设要好好的努力把它来实现完成的话，也是副市长你就要多多的精力来对，大家都要努力，你给我们支持，来协助我们的市长啦。好，那最后我们就请你跟我们大家谈一下，那你上任副市长之后，你的期许。我想这个副市长当然就是工作跟一个局长就不一样了。对啊。那我刚刚也开始另类学习了。比如说我们的婚丧喜庆要招托，所以我常常讲说，我现在开始我也招托领薪了。招托领薪，开始要走摊了招托，要跑摊了。当然这也是必然的。我们还是很多地方尽量希望能够去打个招呼或者见面讲讲话什么的。那第2个可能就是婚丧喜庆，喜事，那那个丧事比较麻烦了来讲我就刚市长问我讲你会晓点煮袂？你敢会晓点煮？我说点煮是啥？你也不点煮不知？因为我是北部人所以北部人没有点煮这种，对啊，南部才有。过去只是看，好像也没有很注意说点煮是安怎。所以你现在当了副市长，你可能要去学，要去点煮。这个对南部人很重要，很重视，对，很重视。所以大概就是说一种，我刚刚讲人就是一种工作的转变，那也是一种心态的调整。对啊。那我现在也在调整这种心态，怎么学习当一个副市长？那怎么样能够尽我能力来辅佐市长，来协助局处，来服务市民。是。对，所以就是说，抱着学习的心态，哇，好谦虚哦。对，然后我们希望副市长真的是能够协助我们市长，然后带领我们台南市有更加好的发展啊！哇，真的是还有很多问题想问你，我们再另辟时间来大访谈。好，那时间的关系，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副市长到节目当中。那相信大家透过节目对副市长呢之前的一些经历，尤其我觉得纽约那一段真的是帮助后续有你的创意然后到我们台南市施政真的有很大的一个帮助。然后这也是让我们市民朋友来了解为什么我们副市长可以这样子的来把我们台南市的公车啦，我们未来的一些交通计划做得这么好这是有原因的好，那我们今天再一次感谢副市长到节目当中，谢谢你。谢谢主持人。谢谢。好，咱请你先下这波马迪加各级导乐，再会。